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探討如何從 Lenovo IdeaPad 330提取數據，無論你係初學者定係有經驗嘅用戶，都可以輕鬆跟隨。首先，確保你準備好所需嘅工具，例如 USB 隨身碟或者外接硬盤，方便保存你嘅數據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介紹幾個提取數據嘅方法。第一步，開啟電腦，然後進入 BIOS 設定。通常你可以喺啟動時按 F2 或 Del 鍵進入。喺 BIOS 裏面，你可以檢查硬碟嘅狀態，確保佢可以正常運作。如果你發現硬碟出現故障，建議你聯絡專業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問題所在。第二步，確保系統可以正常啟動。如果可以進入 Windows， 你可以直接進入文件管理器，找到你需要提取的文件，然後複製到外接設備。如果系統無法啟動，建議你使用 Windows 安裝媒介，透過修復選項來嘗試修復系統。第三步，如果你仍然無法提取數據，可以考慮使用數據恢復軟件。市面上有很多免費或者付費嘅選擇，使用之前要確保下載自可靠嘅網站。使用這些軟件時，請小心選擇恢復選項，以免造成進一步損壞。最後，當所有方法都試過仍然無法提取數據，你可以考慮專業數據恢復服務。我哋公司提供上門取件服務，並且會先提供維修前報價，確保你明白所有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收費。總結一下，無論你係嘗試自己提取數據，定係需要專業人員協助，記得保持冷靜，選擇合適嘅方案。希望今次嘅教學對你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